请来女神田馥甄卖力献唱，席开数百桌犒赏员工，好久不见的尾牙场景今年总算能回归。以去年跟今年比的话，多了 70% 的客户的需求，我们正常的这个需求的水准来说的话都是超乎我们的负荷，所以导致今年我们甚至放弃了部分的客户。闷了两年，尾牙商机大爆发，加上因为明年过年比较早，尾牙周期缩短，业者除了和客户协调排程，还得面临缺工料问题。从桌椅、人力，然后甚至到我们的一些硬体，其实都缺，因为缺了很多原物料，然后包含到我们的一些供应商等等的一些成本的提高，所以今年是非常挑战的一年。尾牙各内外都有，就是接近疫情前的大概已经90%了。我们是台北、台中、台南、高雄都有，不管是活动或者是选举的，那我们就可以先规划我们的人车行程跟仓库的库存。那如果突然来的案件，我们便就是没有办法再去接下来做服务。200多场跑不掉啊！就连设备租赁公司，从8月以来展览、选举活动接不完，紧接着尾牙场到来，业绩出现报复性成长，饭店、餐厅也都蓄势待发。周四到周六，那目前已经几乎订满了。那周三到周日的话，定席大概90%左右。各行各业度过疫情低迷，迎接尾牙潮，虽然挑战大，但全是甜蜜负荷。三立新闻苏云宽、李孟山台北报道。